Hello， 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OP Channel， 我是逛主老皮，也有 OK， 又欢迎回来我们的这个游戏单元啦。这次我们一样是要玩我们的这个平板游戏。那为什么老皮常常最近玩平板呢？因为最近刚好常常要往返台北跟桃园两地通勤啊，那太无聊了，所以就下了一些平板游戏来玩哦。就发现有几款游戏还蛮好玩的。好像老皮今天要介绍游戏呢，叫做 Into the Day 的哦。老皮，大家应该知道，老皮其实蛮喜欢玩这个僵尸或末日生存的游戏嘛。这款游戏其实它就是以这个末日为背景的一个僵尸游戏，还是免费的啊。好，看看这边有四样的关卡可以选择，不过一开始我们只能选择那个 Class， 就是我们的经典关卡，因为你要接受越多的任务才可以解锁后面的关卡。好，我们就来玩一下吧，经典关卡。那我们这边这个选择能力呢，Choose Your Pack， 就是选择你的套件。那套件分别是什么呢？第一个套件就是说你可以去交换武器，因为一开始你只能带一把武器，那如果捡到第二把的话，武器会被覆盖掉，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可以带第一个的这个能力值，让你可以切换武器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它会直接带你到1500公尺外，那稍后呢我们会去做这个示范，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极速快跑，直接到1500公尺，就是跟人家偷跑，人家在起跑点你就已经到1500公尺了。那第三个能力呢，就是有更多的弹药，比如说你捡到东西的时候，你可以增加 50% 的额外弹药，其实这个能力也算不错，不过我觉得也要捡到武器，因为如果说你只有一把小枪的话，捡个弹药就没什么用。好啦，那个第四个能力呢，就是我们可以捡取更多的武器，比如说今天我们捡的是一把武器，一种类型的武器呢我们只能捡一把，但是呢如果你带这个能力之后呢，你就同样一把类型的武器你会带两把，比如说两把小枪啦，或是两把冲锋枪啊，变成说你可以就是带很多弹药跟很多武器在身上，也是蛮好用的。那狗狗的话就不用多说啦，就是帮你带路，也可以帮你杀僵尸。好啦，那我们就来进入游戏看一下到底要怎么玩吧。马上开始啊！好，这个游戏很简单，就是一开始呢，你会在直升机下面坠落，然后一堆僵尸包围你。好，然后你必须要这个操控平板这样左右啊，左右好来去移动，来去移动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来移动啊。像上次我记得我在通勤的时候啊，然后刚好在那个比如说捷运上面玩这款游戏，然后旁边就想说，这是哪个神经病在那边摇来摇去？然后隔壁的大叔还在那边看我，僵尸。一开始它只是算还蛮简单，后面还会进到一些奇怪的那个地形里面。然后遮蔽你的视野啊，然后看一下这边僵尸太多了，不行，别，有没有很刺激哦？这款游戏真的很刺激，如果你到时候自己在那个路上玩的时候，玩，忽然前面冲出一台车，你自己都不知道。我就尽量节省子弹，然后去捡更多的武器。厉害点！有没有很刺激？有没有很紧张？就是这样啊！这款游戏呢，只要一个不小心啊，当你撞到了僵尸之后，就会马上被杀掉。那都是看你能够跑多远。当你跑得越远的话呢，你这个怎么讲，你的那个获得的报酬就越高。好了，我们死掉了，没办法，只能先看广告啊，因为这是免费游戏嘛。那为什么又是白猫把我的村庄打烂？What happened？ 不要雷射光啦啊！好，那。就是这个，所以这广告也是算是在游戏的内容当中啦，所以我们就不要理它。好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目前现在有这个1400元，我们可以买一些弹药啊，我们选择我们的 armor。这边好，看到这边更多武器呢是要花台币的，毕竟免费游戏其实有时候还是要花一些台币。那你也可以解锁像是这个全武器包要这个13万，我们现在只有1400，13万应该只能望穿秋水啊。好啦，那我们选一把比较基本的武器好了，因为我想要解锁其他东西，因为它除了武器之外呢，还可以解锁像什么僵尸哦，你可以把僵尸解锁出来，然后有什么纳粹僵尸啦，还有就是什么橄榄球僵尸啦，对，我也不知道什么这个美国人都很喜欢的啦，对，然后把它搞成僵尸，莫名其妙、哦、然后狗狗也可以解锁、哦、这个贵杜宾犬啊，然后导盲犬啊，机械犬啊，哦，就一堆有的没的犬，还有狼可以选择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你想要全部拿到的话，你可以花180块、哦、当然我是不会花钱的、哦、因为这款游戏就是以不花钱为主嘛。好啦，我们先解锁电锯哈 ，It's show time 啊、哦，拿电锯就不得了啦、哦。然后狗狗会带领我们前进，它帮我们咬死那些怪物。然后这样我们有电锯之后，我们可以直接砍杀在我们前面的僵尸。但是像缺点就是说，你没办法去拿其他的远程武器干什么啦、啊？是没看过杰森是不是啦？没有油了、电锯没油是怎样？哇！这个迷藏森林，我们跟着狗狗走好了，因为狗狗会直接把我们面前的僵尸给打掉。我们撞到树的话，我们会陷入到这个硬直状态，所以要尽量闪避这些怎么讲障碍物啦。Good boy，
我呀有个宝，哇，三棵树，哇塞，我直接撞上去，没死也半条命，又通过一个啊，好好好，看是不是这个姜是老的辣，就跟我一样啊，屁股有点辣，昨天晚上吃太多这个怎么讲，生姜湿肉啊，这边没有路可以走，啊，直接跳过去，哇，一直，哦，那这个机枪直接秒杀他们，好，刺激，好，来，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继续往前进啊，继续往前冲。我现在已经来到3000公尺了，我也真的没想到是因为那不拉出去了。哦，有，哎，这，哇塞，坟墓区哎，结果给我把狙击枪，真的假的啊？狙击步枪，哇塞，我就爽，啊，现在爽了啊，爽了哈，大哥啊，也是没吃过机关枪子弹是不是啦？啊，有没有五支？啊，杀五支太简单了，杀五支太简单了。而已，哦。哎呦，还有十字弓，哇塞！哦，有十字弓，帅哥有没有？戴尔，咻，哎，是不是？你看看，哇塞，弓神啊，弓神，咻，reload， 这枪你看是不是？我就想说，这个枪有时候你要装钱真的麻烦啊，没了可以丢了，没了可以丢了。到底是哪个草原这么大？它草原真的太大了吧？有没有这么大的草原啊？好，到了，好，第二个地方，然后这里面很多僵尸埋伏在森林当中，不要抓我，果然这个僵尸真是非常非常多啊，不过这样也印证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老皮算是个肥宅，所以我以后万一真的僵尸末日的时候呢，我要带几个伙伴在身边啊，那我跑不动的时候就推他们去喂僵尸吃，有没有？啊，不要这样，做人不能这样啊。那这款游戏其实真的蛮有趣，那如果说你有兴趣玩这样类型的游戏的话，你可以搜上那个，目前老皮是抓 iOS 版本，叫做 Into the Day， 好 ，Into the Day， 相信应该不需要做太多解释，我们那我们到时候上个字幕好了 ，Into the Day， 好 ，Into the Day 这款游戏。那如果说，哎，你想要希望看老皮以后玩更多，或介绍更多免费游戏或者付费游戏在平板上面的话呢，哦，就可以在下方留言啊，可以推荐推坑一下。好了，那也希望各位观众会喜欢这款游戏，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，我是老皮，拜拜。